你这么吵，你这么大脾气，哎呀，不许上我头上！我要问问你，谁让你动不动咬我的，一言不合就咬人，咋这么厉害呢？哎呀，这大脾气谁能养？呸！这么大脾气！哎呀，这小孩谁能养谁带走？哎呀，谁能养谁带走？太坏了！哎呀，每次人家来洗手间都要跟着就跟恼了，那为啥呀？那么欠你啊？有点数没？一天到晚的，哎呀，直接谁都不服啊！你是啊？你干啥你？我不要他了！哎呀，就不要他了！哎呀，要！哎呀，能不要吗？哎呀，这个超级大坏蛋呐，是不是？能不要这个超级大？哎呀，要！超级大坏蛋谁不要呀？是不是？谁不要谁傻子啊？对不对？这无语啊！我这是。哎呀，好，有语。哎呀，行了，我服了，别治我了，我服了。